那我们走个5、7炮啊，我们的5、7炮肯定要先过车的啊，先过去压马才是正解啊。车一平二出来，等对方长车了，我们再走马八进九，炮8平7，车9平8。反正最起码我们不能让对方双炮压我的车，对吧？老雷今天上班吗？我现在就在上班呀，我现在就在上班。5、7炮能应对顺炮开局不？你看我这能不能应对嘛？我现在不就在应对的好好的嘛？那5、7炮双直车出来之后，肯定第一时间啊，肯定得去压马吧，对不对？啊，肯定得去压马啊。将军，强行打中啊！我们不着急吃炮啊，我们先补士，哎，吃对吧？吃然后再抓马，哎，你要先抓我的马，我就先走一手啊！你不可能进去抓双吧？抓双我可以打过去，反正我压马肯定要压的，嗯。老雷吃的是什么？油炸红薯干啊！不知道你们吃过没有啊？吃啊，最古老的零食了吧？应该是，吃在我的印象当中啊，吃，应该算是比较古老的零食了。Oh my god！很遗憾没有占到优势，哪优势？在业余9级当中，优势哪有这么容易占喽？晚上好，丁豆老板。他已经来不及，他已经来不及走那个走庞德马了呀。他中兵都没进，他怎么庞呀？他只能走沃辛马呀。嗯，哇，这油炸红薯干太他妈香了，我靠！1时3步之后他将你，你怎么解？我怎么知道啊？我也看不了1时3步呀。他教你怎么解都来了，我靠！哎呀，吃点油炸红薯干要长肥那就没办法的。昨天晚上玩了2把，跟陈大少玩了2把，手就冻麻了。我就是跟陈大少说，就不玩了。老雷看过黄片吗？看过啊，我昨天晚上就看了呀。怎么了？我还充了个会员呢啊，花了我100。吃那我现在拿你连环马没办法，我们退炮搞你连环马嘛，对吧？你不会下底想弄死我吧？强行换局，强行换局解决这个连环马的问题啊！免费的它不是高清的，看的没意思，模模糊糊的啊！要看就要看高清啊！好吧。
你看你们讨论这玩意干哈？你搞得超管过来提醒了，哎呀，我真的是服了。好好看棋，他不香吗？不跟他换，不跟他换不行呀，不跟他换，对方下底了。哎，换了，哎呀，不，如果我要退车的话，那对方就进车了啊，那肯定是不行的啊，进车我底香要丢了啊。然后再选择回马，把这个马放出来啊。吃，哎，马炮缠旗啊，那这个棋的话就很难受了啊。双方都没有任何优势，好尬，好尬，好尴尬啊！然后再把骑头兵冲一冲，把马上一上，中卒踩一踩，对不对？磊磊这里居然有超管呢！我靠，我每天不被禁2次言，每天都不被提醒2回啊，哪天不被提醒喽？啊，当然这个棋肯定是有和的可能性啊，当然有和的可能性。欢迎 VIP 狂风老板来到直播间，欢迎。有，咱这里也是有超管的啊，而且咱这里的超管特别多，特别严格啊。那我们先进炮呗，啊，这没什么好说的呀。我进7落兵也没用这个棋，然后再选择再进炮啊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将来冲兵跟对方把兵换掉也可以啊。感觉这波棋应该是和棋了，没有赢的机会了，没有什么赢的机会了啊。没有什么赢的机会了，应该是和棋了。没有啊，我在呀，狂哥，我人在的呀。磊磊怎么没了？哪里没了呀？吃，刚才超管过来说老雷低俗了，被警告了啊。就讨论那个啥嘛，那讨论5姑娘的事。那不是不让讨论嘛啊，然后就那个啥了。现在双炮对双马，对方回象正解啊，喝了。业余9级还是有点难度，对，低俗了，刚才老雷低俗了啊，这个就不鼓掌了啊。那我们继续开始比赛，多说也无益啊。哥啥时候再和朴老师联动啊？那朴老师都没直播，我跟谁联动啊？跟你啊？联动个鬼哟！那朴老师现在都不找我了，还联动啊？哎，那你不走正招就太容易和了，业余9级啊。低俗了，粗俗了，不行，要不得。不能出手啊！你挑的嘛恶相，你们非要看9杠。我说了，给你们搞8杠就行了，你们非要搞9杠，9杠哪里可以把赢啊？老雷，你们那里有没有暖气啊？就这么跟你说吧，取暖全靠抖啊，全靠抖啊！狂哥，巨头要和你玩双人同行，别闹啊！磊磊，你有夜8的号吗？我有啊，
有，南方吃没有空调，全靠抖啊，全靠抖。那这个棋我们肯定要推破打车的，不管怎么样，对吧？反正双车也出了啊。中了没有，狂哥？我不关心其他的，就关心你中没中。昨天我就在直播间说1-2，结果出了个2-1，我去！这是天天象棋，天天象棋啊！那我们先平炮吧。我直播间有一个人买了3个 W 啊，买了3个 W 的1-2，然后拉稀了啊！一觉醒来300 B1K 了，买3个 W 啊！我靠，可惜没中，中了的话120个 W 起飞。谢谢漫长老板送的1单半卡啊，谢谢，感谢漫长老板。打车对方走开啊，咱们有几种走法，跟大家讲解一下。第一种呢，补士啊，将来对方进去抓炮呢，我们可以退炮。第二种呢，长车啊，先手抓马啊。你骗我的，原来是你这个死骗子啊！让我的心啊受到了极大的伤害。你赶紧送个飞机啊！这个威震惊天下啊！这个震惊天下！你在搞什么？你居然骗我！那你非要抓，我就打过去了，哥哥。吃啊！哎，然后再抓，对吧？这样就很舒服了啊！赢了，他说给我开公爵啊！你这造型看的不对啊！我穿睡衣呢啊，穿睡衣直播暖和啊！你好，你好，狗蛋。那平局一抓马，对方马必须得回去啊！回去之后呢，他指定的位置啊都被我压回去了。那我们再长车呗，对吧？这样的话，对方只有我家里面这个车可以动啊。而且这个棋对方是不敢抓我双马的，不管抓我哪个马，我都回过去马，然后推炮打死车，哎，这个很舒服啊。对，在我们楼底这边不穿睡衣啊，在家里面不穿睡衣，就显得特别的另类啊。对，就是每个人都穿这种睡衣，暖和啊。老雷今晚买2-3赢了，给你开皇帝啊 ！OK，OK，OK，OK。对方呢选择了这个，选择了退车啊。退车有什么想法吗？反正对方暂时没起走，我们先踩一手车再说。他如果要平车抓炮，我炮是有根的啊，这个是不怕他的，就怕对方抓马，那我们就退车啊，就不给对方退车抓马的机会，反正我们炮有根就行了，对吧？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将来再把4象呢给他补一补。吃象应该不敢吧？这个棋啊，讲道理啊，吃象我就回马打车了啊。你还真要吃象，你装逼是不是？
那这个棋肯定要把你车给你瓦住的啊！谢谢好人难做，好人难做死难掐啊！那就吃死炮去了，这个棋怎么样？没毛病吧？啊？然后对方退局抓我们回微信码呀？干了你再说啊！吃，我那个车都不要了，吃，这么猛的吗？1换2，好像他确实也不亏哦。哎呦，对吧？下跌给将，我直接上老帅。我们先平局做杀，对方可以选择上马。这个棋得考虑一下啊，感觉。那我们先回马吧，不能让对方下底呀。走错了，我现在得个车，你还说我走错了呀？感觉我还是有优势的吧？将军，那就直接换了呀，这个没什么好说的呀。然后再打过来，这样也亏吗？现在是军事吗？雷哥跟我下一盘，好啊，骑射啊，在骑射啊，465、468来骑射嘛。OK， 下一盘就下一盘吧，我还怕你不成？对吧？马一上，那肯定给他干回去啊！这个马不能让他上来，这马上来就三子归边了。你要换也行啊，你要吃我要炮，我吃你马也可以啊。非要换双车没有事项，那这个棋我还真不怕他啊。不抽烟，实力减一半。马上来再追。现在我们主要还是要防啊，还是要防这个棋。对，先防才是最重要的。除了补士之外，你还能干啥？你告诉我。谢谢君子观棋老板送的一个钻石粉丝，感谢君子观棋老板啊！祝君子观棋老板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财源滚滚，桃花运猛猛啊！谢谢出老帅。将军，现在对方已经不够成杀了啊，只有我们赢他，没有他赢我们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然后再砍小卒，抓中炮，他已经没有赢的机会了啊！人不在，撞粉续上了啊！这就是要你们开撞粉的原因。人不在，撞粉给你们续上了啊！这是极好的，先冲兵吧。老雷这几天都是3天休息2次，是不是膨胀了？我就除了星期五休息过1回之外，我什么时候休息过呀？啊？抓呗，抓对方平局给一将，我老帅进来不行啊，还真不能抓，老帅不能进啊。你吃小卒应该也不敢啊。吃小卒应该也不敢，我就星期五休息过1回，我还什么时候休息过呀？后面是要休息的是吧？后面每个星期五都休息1回啊。我昨天没直播吗？我昨天播了呀，我今天也播了，我天天直播，好吧？
事项不全，那破你相你咋整啊？咋整嘛？哎西，你就在这里散布谣言，豆豆啊，散布谣言了啊！谁告诉你星期二播不了啊？哦。